西方安乐世界，安乐世界就是极乐世界。净信有佛了，号阿弥陀。啊，今现在有佛，啊，阿弥陀佛。若有四众，这个四众就是出家的男众、女众，在家男众、女众，这叫四众。啊，都是佛的弟子，能正受持彼佛名号，这就是信愿持名。啊，真正相信，愿意往生极乐世界。啊，一心专念，就这个意思。说以此功德了。灵于宗师，在临命宗师，阿弥陀佛，给予大众王此人所，令其得见。这里关键一句话就是在这里，令其得见。念佛人，临命宗师，一定见到阿弥陀佛。啊，阿弥陀佛。身边还有很多声闻菩萨来接引的。啊，那见到之后呢，这见疑就是见到了。寻声庆悦啊，立刻的生起欢喜心，倍增功德。啊，这个见到的时候心里生欢喜，心生感恩的心，得佛力加持，功德倍增啊！啊，一世因缘所生之处，永离胎胞慧欲之心啊，这个缘无比殊胜啊，莲花化身嘛。那从此以后啊，永远离开胎胞啊，慧于之心是我们这一边出生的身相，纯处仙妙莲宝莲花中啊，先是新鲜微妙啊。七宝莲花了，自然化身，具大神通，光明合一。莲花化身，花开见佛，只要花开见佛，就具足神通，称大神通。不是一般声闻缘觉菩萨的神通啊，这个神通跟化身大士没有两样。啊，光明合一是显赫的意思。那么上面举的这两经，同表往生极乐之人。介于莲花中自然化身，举经来作证。不仅是无量寿经上有说，古印声王陀罗尼经上也有这一段文。肯定是真的啊，绝不是假的。这就是阿弥陀佛第二十四愿莲花化身愿的感应啊，证明莲池大师弥陀疏钞记的说六趣众生
六趣就是六道。这中阴之身呢，自求父母啊，往生善事。这一谈之情啊，莲花化身啊，往生的善事，就是这一位念佛往生的人，他是一弹指，说明速度快啊，莲花化身啊。那六道众生呢，在六道里面没有出六道，众阴身呢去找他的父母，这父母上跟他有缘，什么缘呢？世尊在经上告诉我们，四种缘：报恩、报怨、讨债、还债。不是这四种缘，他不会去找他的父母，也就是不会投胎到他家去。凡是投胎到他家去，啊，一定呢跟父母有这四种缘。如果是报恩的，这个小孩就是孝子贤孙，很听话，很孝顺。如果是报怨的话，那就很麻烦啊，将来长大会把家庭闹得不好啊，甚至家破人亡啊，他来报仇的啊，讨债还债的，那就看欠谁欠谁的。如果父母欠他的，欠他不多，啊，他很快就走了。啊，如果欠他很多，那还的时间就长了。啊，如果是父母欠他的，啊，这是供养他，他讨完了他就走了，啊，是不是要债啊，他并不是真的要债，他缘没有了。学佛的人要把这四种缘转变成法缘，啊，我们都是同参道友，啊，个个都能成就，这就好了。总得要把它转过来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